錄音棚的公式只是登第三次閃爍時，周身把耳機摘下來游了游耳朵。這個動作很輕，輕到幾乎未人注意，但坐在玻璃窗對面的好萊塢混音總監麥克卻捕捉到了。他微微眯起眼睛，看着那個穿着白色 T 恤的年輕人重新戴上耳機，湊近麥克風，開始發出今天的第一組試音音節。那聲音像是從很遠的地方飄過嚟的，又像是直接在耳膜內側炸開的，帶着一種奇異的質感，既不是純粹的氣聲，也不是飽滿的空腔共鳴，而是介於兩者之間的某種東西，像清晨第一縷陽光穿過裂傷的玻璃，又像深夜海浪最後一次退回深海時的嘆息。錄音棚裡的空氣似乎凝固了一瞬，貝斯手的手停在琴弦上方半寸的位置，鼓手的鼓棒懸在軍鼓上方沒有落下，連控制台後面正在調整推子的助理工程師都僵住了。麥克的手指原本搭在調音台的均衡旋鈕上，那個旋鈕他已經摸了30年，從模擬時代摸到數字時代，從磁帶機摸到雲端工作站，他的指紋幾乎嵌進了那些金竹粒槽裡。但此刻他的手指緩緩離開了旋鈕，然後他做了一個讓所有人都驚訝的動作，他摘下了一直掛在脖子上的監聽耳機，任由那根黑色的線纜垂落在調音台上，發出輕微的碰撞聲。他靠在椅背上，深深地吸了一口氣，眼神穿過玻璃窗，落在那個正在閉着眼睛繼續發聲的年輕人身上。他的嘴唇動了動，聲音很輕，但控制台的話筒旋是捕捉到了那句話。那句話後來被錄進了 demo 的工程文件附注裡，也成了那天錄音棚裡所有人永遠不會忘記的一句話。我做了30年混音，第一次遇到不用修的嗓子。這句話像一顆石子投進了平靜的湖面，漣漪在沉默中擴散開嚟，但當事人周身並沒有聽到，他正沉浸在試音的下一個階段裡，從最低的試沙緩緩爬升，聲音像一架無形的梯子，穩穩地架在空氣中，每一個音高都精準得令人髮指。更令人髮指的是那種音色本身的潔淨度，沒有任何毛邊，沒有任何顆粒感，沒有任何混音師需要動刀切割的瑕疵。貝斯手終於放下了手，鼓手把鼓棒輕輕擱在軍鼓上，助理工程師下意識地看了一眼頻譜分析儀，那上面顯示出來的波形乾淨得像一條數學曲線，而他的手指懸在壓縮器的旁通開關上，最終未有按下去。麥克重新戴上耳機，這一次他把音量調小了3個分貝，因為那個聲音不需要任何增益來凸顯它的存在，他自己就有足夠的力量填滿整個聲場。他伸手拿起一支筆，在工程日誌的空白處寫下了一行字，字跡潦草但力度很重 ：EQ 0 Compression 0 Pitch Correction 0。3個0，在他30年的職業生涯裡，他從未在任何一個歌手的試音日誌裡寫下過這樣的記錄。即便是那些他合作過的格萊美獲獎者，即便是那些他稱之為天才的藝術家，他們或多或少都需要一些潤色、一些修飾、一些技術上無可避免的補償。但今天他面對的是一個不需要任何補償的聲音，一個在進入麥克風之前就已經完成了所有混音的聲音。試音繼續進行，周深並不知道自己剛才的幾聲吟唱已經在控制室引發了怎樣的震動。他只是在按照自己的習慣做開嗓的流程。他的開嗓方式很特別，不是那種傳統的音階上下行，也不是那種流行歌手常用的純顫音和哼鳴，而是一種接近即興的旋律片段，像是隨手從空氣裡找來的幾段音符，隨意地拼在一起，卻又有着內在的邏輯和美感。他先是用中音勾唱了一段類似民謠的旋律，聲音溫暖而從詞，像舊收音機裡傳出的晚間音樂，帶着一點點沙啞的質感，但那種沙啞不是聲帶疲勞造成的，而是刻意控制的氣流摩擦，帶着溫度。然後他忽然跳到了高音勾，沒有任何過渡的痕跡，像是從平地直接踢上懸崖，但那高音不刺耳，不尖銳，反而帶着一種圓潤的金屬光澤，像敲擊一把保養了100年的銅鐘，餘韻悠長。麥克在控制室裡再次摘下耳機，這一次他是為了確認自己沒有產生幻覺。他轉頭看向自己的老搭檔，錄音工程師保羅。保羅正張着嘴，手裡的咖啡杯停在半空，
咖啡液面因為手的微微顫抖而泛着細小的漣漪。馬克用口型粵了一句話，保羅看懂了。他粵的是你聽到了嗎？保羅點了點頭，放下咖啡杯，指了指自己的耳朵，又指了指玻璃窗那邊的周深，意思是我在聽，而且我確定這不是設備的問題。馬克重新看向調音台，他把所有的效果器旁通開關都檢查了一遍，確認混響是關閉的，延至是關閉的，激勵器是關閉的，甚至連高通濾波都跳過了。輸入的信號是100%的乾聲，沒有任何附加處理。但就是那個100%的乾聲，聽起來卻像是已經被精心混過一樣。低頻有足夠的厚度但不滾濁，中頻清晰但不突兀，高頻明亮但不刺耳。整個頻響曲線平滑得像是用尺子畫出來的。他開始懷疑是不是麥克風的問題。他起身走到話筒架旁邊，仔細檢查了那支紐曼要87，那是他最喜歡的型號。他熟悉它的每一個頻率響應特性，知道它在雜麼距離會產生近港效應，知道它的高頻滾降點在哪裡。但他檢查的結果是一切正常，話筒沒有故障，擺放位置也沒有問題。距離防粉罩15厘米，略微偏下，是標準的錄音位置。他回到控制台前，示意周深再唱一段更複雜的旋律。周深點了點頭，調整了一下話筒的高度，然後開始唱一段無歌詞的即興。那是一段帶着古典花腔色彩的旋律，快速的音階跑動和跳躍性的音程交替出現，像是在聲帶和氣息之間玩一場高難度的雜技。馬克再次看向頻譜分析儀，那上面的實時頻譜顯示，每一個音高的基頻和泛音都清晰可辨，諧波結構完整而自然，沒有多餘的共振風，沒有不規則的抖動，聲壓級的變化平穩得像潮汐降落，沒有任何突兀的峰值或凹陷。他伸手摸了摸調音台上的那些推子，那些他用來修剪聲音的工具，那些他多年來賴以生存的武器，此刻卻像一堆磨用的玩具。他想起自己年輕時第一次走進錄音棚，老師傅告訴他，混音師的職責不是製造聲音，而是還原聲音，是把被設備和技術損耗掉的那部分真實找回來。他花了30年去實踐這句話，學會了用均衡器修補頻率的缺陷，用壓縮器控制動態的起伏，用混響模擬空間的質感。但今天他面對的這個聲音，仿佛不需要任何還原，因為它本身就是完整的。就是純粹的，就是那個被選好之前的原初狀態。錄音棚裡的氣氛悄然發生了變化，助理工程師悄悄拿出手機，給不在場的製作人發了一條消息，只有4個字：出大事了。製作人很快回覆：怎麼了？助理工程師斟酌了一下措辭，最終打出這樣一行字：馬克月這個聲音不用修。製作人那邊沉默了很久，然後發來一個問號，緊接着又發嚟一個感嘆號，最後發來一句：我馬上過來。而在錄音棚裡，周深已經完成了試音的第3階段，他開始嘗試不同的發聲位置和共鳴方式，從空腔的低沉厚實到頭腔的明亮穿透，再到混合共鳴的豐富層次，每一種方式他都駕馭得游刃有餘。他用空腔共鳴唱了一段低沉的呢喃，聲音像深夜大提琴的低語，帶着一種讓人安心下沉的力量。然後他切換到頭腔共鳴，唱了一串輕巧的花腔，聲音像清晨樹林裡第一聲鳥鳴，清澈得能看見每一個音符的形狀。最後他把兩者結合起來，唱了一段帶有戲劇性對比的旋律，從極低到極高再回到極低，整個過程中聲音始終保持着一貫的穩定性和準正度，沒有斷裂，沒有瑕疵，沒有那種讓人想要動手調整的不擇感。馬克在控制室裡站了起來，他的身體微微前傾，雙手撐在調音台邊緣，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玻璃窗那邊的身影。他做了30年混音，合作過的歌手至少有200位，從初出茅廬的新人到功成名就的天王天后，從搖滾西敲到民謠尖唱，從古典詠嘆調到電子人聲，他自認為引過所有類型的聲音，也處理過所有類型的缺陷。有的人氣息不穩，有的人音準飄忽，有的人聲帶緊張導致音色發乾，有的人共鳴位置不對導致聲音發悶。這些問題他都驗過，也都知道怎麼用技術手段去彌補。
但周深的聲音不足於任何一種有缺陷的類型，他的問題恰恰在於他沒有缺陷，這讓馬克產生了一種奇異的陌生感，就像一位經驗豐富的修表匠，拆開無數隻故障的手表後，突然遇到一隻走得分秒不差的表，他反而不知道該怎麼下手了。他低下頭看了看自己的手，那雙在調音台上工作了30年的手，指尖有厚厚的老繭，那是長期按壓推子和旋轉旋鈕留下的印記。這雙手曾經拯救過無數瀕臨崩潰的錄音，曾經把沙啞打磨成磁性，把單薄田沖成豐滿，把刺耳油化成圓潤。但此刻，這雙手面臨着一個前所未有的局面，他們無事可做。周深在玻璃窗那邊稍微停頓了一下，喝了一口保溫杯裡的溫水，然後朝控制室的方向看了一眼，他的眼神帶着一種詢問的意味，像是在問我可以繼續了嗎？馬克回過神來，對他豎起了一個大拇指，然後又追加了一個雙手豎起的大拇指。這個動作在他身上很少見，他通常只對完成了一次完美錄製的歌手豎時拇指，而雙拇指是留給那些讓他感到驚艷的瞬間的。周深看到他的手勢，微微笑了一下，那笑容很尖，帶着一點羞澀，不像一個在舞台上光芒萬丈的歌手，倒像是一個在課堂上被老師表揚的學生。他放下水杯，重新湊近麥克風，這一次他開始唱一首完整的歌曲，不是他自己發行過的作品，而是一首即興改編的民謠，曲調簡單但情感充沛，歌詞是他現場編的，講的是小時候在鄉村隱喻的故事。他的聲音在這個敘事過程中展現了驚人的表現力，唱到雨滴落在屋檐時，聲音變得輕盈跳躍，帶着晶瑩的質感；唱到風吹過稻田時，聲音拉開成寬廣的線條，帶着一層層的波浪起伏；唱到夜晚嚟臨麥賴區夕時，聲音縮成細細的一縷，像是從很遠的地方傳來的夢囈。整個過程中，馬克始終未有動調音台上的任何一個旋鈕，他就那麼聽着，雙手交疊放在腿上，像一個普通的聽眾，而不是一個混音師。他忽然意識到，自己此刻的行為已經違背了職業習慣。作為一個混音師，他應該在歌手試音的時候就規劃好後續的處理方案，哪個頻段需要衰減，哪個頻段需要提升，動態需要做多少壓縮，空間需要加多大的混響，這些都是他在試音階段就佢做好的功課。但今天他的功課本上一片空白，因為他找不到需要處理的地方，那個聲音已經完美地嵌在了聲場裡，和他想象中的成品效果一模一樣。他轉頭看了看保羅正把試音的錄音文件拖進波形編輯器裡，試圖用那些精細的縮放工具找出一些可以修正的細節，但他來回查看了好幾遍，最終也放棄了。波形文件裡沒有任何爆音，沒有任何斷點，沒有任何需要修補的痕跡，人聲軌道的波形整齊得像一排排修剪過的樹籬。製作人在這時推門進來了，他顯然是跑着過嚟的，頭髮有些亂，呼吸也有些急促。他先看了一眼馬克，發現馬克的表情很微妙，那種表情他見過，是在馬克完成了一個給其滿意的混音之後才會露出的神情。但今天錄音才剛開始，混音旋沒開始，為雜麼馬克已經露出了那種表情。他走到控制台後面，問馬克發生了雜麼，馬克沒有直接回答，而是把監聽耳機的音量調大，然後按下了回放鍵，把剛才周深試音的那段錄音放給他聽。製作人只聽了10秒鐘，臉上的表情就從疑惑變成了震驚，又從震驚變成了困惑。他摘下耳機，問麥克是不是加了雜麼特殊的效果器。麥克搖了搖頭，指着調音台上那一排旁通的指示燈，所有效果器都是關閉的。製作人又聽了一遍，這一次他聽得更仔細，他試圖在自己的腦海裡模擬，如果由他來製作這首歌，他會給人聲加上怎樣的處理。但他在模擬的過程中發現，無論他想象加上怎麼樣的效果，都會破壞聲音原有的質感和完整度，就像是給一塊天生完美的玉石塗上油漆，多此一舉且得不償失。他放下耳機，深深地看了馬克一眼，兩個人之間交換了一個只有資深從業者才懂的眼神，那眼神裡包含的訊息是：我們遇到了一個不足於常規認知體系的嗓音，
一個不需要被製作的嗓音，一個讓製作這個詞本身顯得多餘的存在。接下來的時間裡，錄音棚裡進行了一場近乎學術性質的探討。麥克和製作人開始圍繞着周深的聲音做各種測試，他們讓他用不同的距離對着麥克鳳唱，從貼近防粉罩到後退1米，結果發現無論在哪個距離上，聲音的平衡度都保持得很好。近港效應的低頻提升自然而不誇張，遠距離的高頻雖減緩慢而不明顯，這顯然不符合任何已知的聲學規律。因為按照物理原理，聲音在空氣中傳播的頻率雖減是和距離相關的，但周深的聲音似乎有着某種自我調節的機制。他在靠近話筒時會自動降低低頻的共鳴強度，而在遠離話筒時會自動增加氣息的支撐力度。這種調節是無意識的，是身體本能的一部分，但卻恰好抵消了物理距離帶來的頻率變化。麥克讓助理工程師拿來另一支不同品牌的話筒，一支 AKG-C414，它的頻率響應特性和 U87截然不同。按常理嚟說，同一歌手的嗓音在不同話筒下的音色會有明顯差異，但周深唱了幾段之後，麥克驚訝地發現，兩支話筒錄製下來的音色居然高度相似，區別只在於底噪和靈敏度上，而人聲本身的特質像是被複印出來一樣保持着一致。這個現象讓麥克陷入了沉思，他從業30年，從未見過任何歌手的聲音能在不同話筒下保持如此穩定的特質，因為話筒本身就是一種有色彩的工具，每一支都有自己偏好的頻段，但周深的聲音似乎複合了所有頻段，並且以同樣的強度填充了每一個頻率區域，使得話筒的個性在他的聲音面前變得微不足道。製作人提議做一個更極端的測試，他讓人把錄音棚裡的聲學處理面板全部翻轉過來，露出背後的反射面，把原本的吸音環境改成反射環境，然後讓周深在那種混響強烈的房間裡再唱一遍。這個測試其實是有些冒險的，因為反射環境會把聲音的所有瑕疵放大，任何不穩定的音準，任何不均勻的氣息都會被反射聲疊加強化成明顯的缺陷。但周深站進那個改造後的房間後，唱出的聲音卻依然保持着驚人的清晰度和準正度。反射聲不但沒有造成混淆和掩及，反而像是在給他的聲音鍍上了一層自然的光印，讓那些音符之間的銜接變得更加流暢和富有層次。測試結束之後，麥克坐回調音台前，拿起那支筆在工程日誌上又寫了一段話。這一次他寫的是：我需要重新定義我的職業。在過去30年裡，我一直在學習如何修復聲音，但今天我發現，有些聲音不需要修復，甚至不應該被修復，因為修復本身就是一種介入，一種破壞，一種對原始之美的干擾。一個好的混音師應該知道雜麼時候不混音，就像一個好的醫生應該知道雜麼時候不開藥。他寫完這段話，把筆放下，然後朝玻璃窗那邊做了一個手勢，示意周深可以結束試音了。周深看到他的手勢，摘下耳機，從錄音棚裡走出來，他的表情帶着一點忐忑，像是不知道自己剛才的表現是否達到了對方的預期。他走到控制室門口，探進半個身子，輕聲問了一句：怎麼樣？船需要調整雜麼嗎？麥克看着他，那像經歷了30年錄音棚歲月打磨的臉上浮現出一種複雜的表情，裡面有讚嘆，有困惑，有對自己職業慣性的反省，也有對聲音本質的新認知。他沉默了幾秒鐘，然後說了一句話，那句話後來被製作人引用在了專輯的內頁文案裡：你不需要調整，需要調整的是我。我花了30年學會怎麼收聲音，現在我要花一些時間學會怎麼不收聲音。周深擰了一下，然後笑了，那個笑容裡帶着一種被理解的釋然。他可能聽過很多讚美，但來自一個以修理聲音為職業的混音師的讚美，分量顯然不同。那天晚上，錄音工作結束之後，麥克沒有像往常一樣收拾東西回家，他獨自留在控制室裡，把周深試音的錄音文件導入了一個空白工程，然後從頭到尾印了一片又一片。他把均衡器打開又關掉，把壓縮器打開又關掉，把混響閥送到軌道上又把它完全靜音。他在嘗試做一件事，那就是找到一種方式，
在不破壞原始聲音的前提下，讓整個作品引起來更加完整。但試了很久之後，他發現任何添加都會讓那個聲音失去某種說不清道不明的東西。那種東西不是頻率，不是動態，不是空間感，而是一種更接近生命力的存在，像是聲帶上棲息着一整個微縮的宇宙，每一次震動都在釋放星辰的光芒。他終於放棄了所有嘗試，把錄音文件原封不動地保存下來，然後在工程文件的名字後面加了一個後綴，寫的是 raw， 意思是原始素材，但他在心裏給這個後綴賦予了另一層含義，那就是 real art without processing， 不經過處理的真實藝術。他關閉電腦，走出錄音棚，夜風迎面吹來，他站在門口深深地吸了一口氣，想起自己30年前第一次走進錄音棚時的那種激動。那時候他以為自己的使命是讓聲音變得更美，但今天他忽然明白了一個更深的道理，真正的美不需要被變得更美，他需要的只是被看見、被聽見、被完整地接納。他抬起頭看了看夜空，城市的燈火映在天幕上，把星星的光芒夾住了，但他知道那些星星就在那裡，每一顆都按照自己的頻率運轉着，不需要任何人去調整他們的光芒。這場發生在錄音棚裡的小小事件，後來在音樂行業內部悄然流傳開來，成了一個略帶傳奇色彩的行業軼事。有人把它當作一個關於天賦的故事，有人把它當作一個關於職業反思的故事，也有人把它當作一個關於藝術本質的預言。但無論從哪個角度解構，它都指向了一個共同的核心，那就是在技術極度發達的今天，我們依然需要面對一個最基本的問題。技術的終極目標是什麼？是為了修飾缺陷，還是為了呈現真實？當我們擁有了收音準、收節奏、收音色的強大工具之後，我們是否正在逐漸喪失對原始聲音之美的感知力？麥克在後來的採訪中越過一段話，他說：我做了30年混音，處理過成千上萬的音軌，但周深的聲音讓我意識到，技術應該服務於真實，而不是替代真實。一個好聲音不需要被證明，它只需要被承認。這段話在網上引發了廣泛的討論，有人贊同，有人質疑，有人把它解讀為對收音技術的否定，也有人把它解讀為對天賦的過度推崇。但如果我們站在一個更理性的角度來看待這件事，或許可以得出一個更為平衡的結論。首先，我們需要承認天賦的存在，就像承認有人天生跑得快，有人天生算數好一樣。聲音的天賦也是一個客觀存在的事實。某些人的聲帶裂構、共鳴腔體、氣息控制能力確實在生理層面就具有先天的優勢。這種優勢不是通過後天訓練就能完全複製的，它需要被尊重，而不是被嫉妒或否定。其次，我們也要看到，天賦只是起點而不是終點。周深的聲音雖然被麥克稱為不用修，但這並不意味着他沒有經過嚴格的訓練和長期的打磨。事實上，任何持續穩定的高質量發聲都離不開大量基礎的練習和對發聲機制的深刻理解。天賦給了他一將好琴，但能把這把琴彈到怎麼程度，取決於他花了多少時間去調音和練習。第三，混音師麥克的感慨本身帶有一定的職業誇張色彩。不用修更多是一種修辭上的強調，而不是字面上的技術判斷。事實上，在最終的成品製作中，即使聲音本身質量極高，混音師仍然需要在空間感、層次感與其他樂器的融合度等方面做出細緻的平衡處理。這些處理不是修理，而是整合；不是糾正，而是協調。第四，我們不應該把這件事過度神話化，更不能把它當作貶低其他歌手的工具。每個聲音都有自己獨特的質感和美學價值，有的聲音以純正取聲，有的聲音以沙啞迷人，有的聲音以爆發力震撼。藝術的美恰恰在於它的多樣性。如果把不用修作為唯一的標準去衡量所有歌手，那本身就是對藝術多元性的一種暴力。第五，這件事真正值得思考的核心其實不是周深的聲音有多好，而是我們在面對任何藝術品時，如何保持一種既欣賞又克制的態度。欣賞的是作品本身的美，克制的是那種想要比較、想要排名、想要製造神話的衝動。
互聯網時代，任何一點特殊的事件都可能被放大成某種符號，被用來支持某種立場，被用來製造某種對立。但我們作為普通的聽眾和觀察者，其實完全可以回歸到最樸素的欣賞方式。聽到一首好聽的歌，就閃準地享受它帶來的愉悅，不需要賦予它過多的意義，也不需要用它去攻擊或證明雜麼。和平吃瓜的智慧在於，我們知道每一朵花都有自己的花期，每一片葉子都有自己的脈絡。我們不必把所有的花放在同一個花瓶裏比較誰更鮮豔。我們可以各自欣賞各自的美，然後在心裏保留一份對多樣性的尊重。理性的態度不是冷漠，不是無動於衷，而是帶着溫度的距離，是既能被感動又能不沉溺，是既能讚美又不失判斷，是既能分享又不強加於人。在這個信息紛繁的時代，願我們都能學會這樣一種姿勢：面對驚艷時鼓掌，面對詫異時沉默，面對比較時微笑，面對未知時保持好奇，但從不因好奇而越界，從不因喜愛而盲目，從不因差異而對立。讓每一個聲音都有自己的回響空間，也讓每一次傾聽都成為連接而不是隔閡的起點。